又有新的一期新的分享，今天是个2分钟教程，其实是一个福利分享教程。可能因为刚破7万，所以我想给大家一个福利，破7万粉丝，我送给你们70万个网上可以免费使用、无限制使用、带版权的这些素材库、视频、照片、3D 模型都有。OK， 这里呢我们要感谢 Adobe， 为什么？我们直接到电脑上告诉你怎么去下载就可以了。Let's go。直接进入 stockadobe.com， 到了他们的主页以后，这里搜索你要选的东西，记得左边咱们选 free， 就是免费，然后这里呢，比如说我选楼层 buildings， 然后点击搜索，它就会出来一系列的所有免费可使用带版权的一些图片，然后在左边呢，你还可以选视频。OK， 那这些视频你都是可以免费使用的，可以看到左边是免费，然后这里是带版权的 ，OK， 都是 4K， 所以都是可以随便使用的。然后这里呢还有 3D 模型，也就是说你们做 Blender， 你们做任何 3D、After Effects 什么这些，其实这些都可以直接下载。怎么下载？比如说我现在随便选一个视频，点击，然后点击 License， 就是它的版权。OK， 点击完以后呢，这里需要你去登录你的 Adobe 的账号，如果你没有的话，这里可以新建一个。OK， 就这么简单，登录完以后它就会自动下载，大家可以看到在左边它已经开始下载了，看到没有，也添加到我的图书馆里面了。OK， 打开我个人的图书馆就会看到我刚才下载的视频，你可以下载 4K 或者 HD， 然后 HD 呢是带 license， 这里 license 是 enhanced， 你可以点开。OK， 那我们选的是中间这一个版权，可以看到是免费无限网上使用，对不对？然后这里呢还可以说我们可以通过 email， 然后 mobile 或者是任何社交媒体去做广告或者是市场推广都是可以的。这里呢还写的我们还可以去修改这个视频，当然了这个修改视频是必须是 editorial use， 也就是说是不能去卖，而只能说去做一些教程，做一些讲解，就是不收费的一些使用。这两个是一样的，意思就是说可以到50万份或者是超过50万份的复制和去浏览这一个刚才下载的这个视频或者是图片，所以放心的去使用，然后呢我们看一下刚才这个视频，大家看一下 open。 OK 啊，完全是可以用的，只是这个视频不咋地啊，我还以为是一个特别帅酷的一个延时拍摄呢，原来就是一个特效加上去的。上这个网站唯一有的时候就是看你的，根据你的地点可能会有点慢，可是呢东西确实是好东西，质量也是非常好，特别是 3D 模型等等之类的，我觉得 Adobe 的东西你可以放心的去使用，而且质量应该是没有问题的，好吗？希望你喜欢，记得如果对你有帮助帮我点个赞，留个言，这样的话我可以跟你分享更多这样的好的内容，好吗？如果你喜欢摄影，喜欢后期，记得关注，我是乔治，我们过几天再见 ，Peace。